大家好，我是3年甲班的陈博翰，我今天要录的是动物奥运会。当人类正要向世界发出奥运会邀请函，突然一只鸟过来叼着一封邀请函。几天后，动物国王国收到了邀请函，原来小鸟把邀请函送到了这里。动物们开始讨论要不要参加奥运会。奥运会是什么？就是大家聚在一起的运动竞赛。我也很好奇，好像很有趣。我可以参加赛跑哦，我绝对赞成。我去看看吧，大家讨论一下。我也想去。就是在那里比赛吧！哇，终于到了！动物们最后决定参加奥运会。几天后，他们终于来到这次举办奥运会的国家。啊，动物们怎么也来参加？人们虽然很惊讶，还是决定和动物们一起进行奥运比赛。肚子好饿，我说我只想吃新鲜竹叶，天花板太低了啦！拜托给我有水池的房间。但是动物们住的地方和吃的食物都不太适应。有水的房间真是舒服，再给我一捆好吃的竹叶。这间房间刚好适合我的身高，好暖的干草被子。因此，人类家庭准备适合动物们的房间和食物。开幕典礼开始，动物们也像其他国家选手一样，跟着音乐进场。人们第一次看到动物选手都呆住了，一直盯着他们看，很高兴见到大家，竞赛一开始就状况连连，在跳远场上，菩提选手张开翅膀，一下子就飞得很远，抗议张翅膀跳可以吗？这个吗？拳击场上袋鼠选手手脚并用，看我出拳！喂，出击拳只能用手啊！跨栏项目中，犀牛直接撞断栅栏冲出去。射击比赛时，大象一直瞄准红心，它和其他选手十分不满，这也太不公平了。这时，水上芭蕾惊奇地出现的画面，8只海豚同时登空跳起，表现比其他选手更好超的技术。其余参加的动物选手已经更有信心了，个个充满自己的本领，真是惊人！没看过这么精彩的表演。动物选手们轻松的，有时优雅的，敏捷的，十分有力。有的像风一样，可是他们也有失误的时候，还有跌得灰头土脸的时候。有时候虽然很努力，却没有得到最好的成绩。参加划船比赛时，河狸是最后一个抵达终点的。但是就算如此，动物们还是不愿意放弃，连人类也一起为他们加油。
比赛结束，现在正颁发第1、2、3名的奖牌。参加体操比赛的无尾熊得到了铜牌，动物们就像自己得到奖牌一样开心。当然，他们也不忘给奖牌和银牌的选手说恭喜，恭喜恭喜，太厉害了，恭喜你们！观众们热烈地为他们加油。选手虽然疲倦又口渴，但是他们还是互相鼓励，往终点冲。救命啊！太饿了，没办法继续跑了。山坡路真的好累啊！现在还剩下一半的路程，选手加油！咕噜咕噜。谁赢了这场比赛已经不重要了。1、2、1、2，因为很辛苦，让我配合口令一起跑吧。1、2、1、2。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了，在3公里的地方，选手们一起喊着口令，一起跑着。下坡比较轻松。现在开始全力飞奔法，我们再加把劲吧！哇哇哇！奥运闭幕时，人类和动物们互相庆祝、互相鼓励，并成为朋友。天气晴朗，正是动物们回家的时候。这次奥运对人类或动物都是特别又难忘的运动会。他们互相约定，下次奥运会再见。我觉得这本书很好看，因为故事里的动物们收到邀请函的时候都很惊讶，但是他们还是决定要参加奥运会。谢谢大家。